兄弟们，之前宪哥跟大家分享过很多这种 12B 的套件改装，那对于这种大鸡鸡就没有办法了吗？错，宪哥因为想要削各位的钱，宪哥为了服务更多的人，我们找了这种挂在腰间的类快扣。一般我们这种大鸡鸡，因为实在太重了，那种传统的快扣做出来也很容易坏掉，所以我们用它原厂的挂钩搭配我们做的挂钩，来完成解放我们双手的目的。可以泛用的厂牌蛮多的，有德伟、牧田、Hikoki， 还有博士，基本上只要能够挂得上去，能够插到底的。就是可以用，你们米粉一定会有一些疑问，对不对？我嘞，我嘞，不好意思，这一次真的忘记你了。像这只18月，因为它的挂环没有办法完全的扣进去，它只能累吊着，都是的，它这样是没有办法完全卡进去的，它等于还有一半在外面，你穿内裤也没有再穿一半的啊。如果你要用这个挂钩，它的这个宽度呢，必须小于28mm， 但是我个人建议25mm 以内最好。像这颗 Hikoki 的电钻呢，它的最宽处大概在24mm 左右，它就符合我们这个东西的使用逻辑，所以吊起来可以嘛？那像这个博士的呢，也是符合这个逻辑，所以也是可以。那这个时候米粉同学是不是会靠腰？我也想要用啊，切到28mm以内。就可以用 but 相信你不会这么干，因为我们有改装件啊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嘞？它这个是田岛的哦 ，FID3 跟 FPD3 我们都可以套用。那宪哥为什么会弄这个东西来呢？因为想要削各位的钱，这里面你有没有看到它有一个钩？这个准心是用来干什么的呢？这个不是用来让你玩 CSG 用的哦。当我们放上去的时候，如果我们有跳动嘛，一边工作一边做开合跳哦，它就会跳。那这时候所谓的跳呢，还有很大的概率会被勾住，这样就可以防止它掉下来的概率。我说的是概率哦，不是叫你一边做拉线一边开合跳哦。安内戏耶。